可不是你吃的，你还小，得吃点有营养的。刚好兰氏最近新出了这款兰氏乳鸽奶膏幼猫粮，不仅延续了他们原有的乳鸽甜甜圈配方，专为幼猫缩小了猫粮颗粒，不用担心卡嗓子，更是升级了羊奶冻干，低敏羊奶配方包裹4重进口乳源，从各方面给你这种刚端奶没多久的小奶猫延续妈生保护力。关键还是独立包装的，吃多少放多少，焖水泡过后直接变成了羊奶泡凉，舔舐起来也更方便。吃饱的小肚子圆滚滚的，谁懂啊？真的好可爱。胖嘟嘟的小猫我先吸了。